大家好啊，你們都看了嗎？最近華語樂壇真的是爆炸了，周杰倫和五月天阿信聯手 F4 推出了全新單曲《恆心不忘》Forever Forever。來說說這首歌，阿信填詞，周杰倫譜曲。我個人覺得呢沒啥驚喜，但 MV 的拍攝呢真的很下功夫。例如就電視播放《流星花園》MP3 播放器、手抄雙截棍歌詞本、道明寺同款發帶等道具，這一切呢都能精準觸發觀眾學生時代的青春記憶。但不知道你發現沒有，原本是野青回的驚喜，結果卻藏着讓人意難平的遺憾。F4 的朱孝天居然被排除在外，甚至連 MV 裡的歷史合照都被動了手腳，朱孝天的身影直接被抹除得乾乾淨淨，仿佛他從來沒有加入過這個組合一樣。不僅如此啊 ，F4 25周年巡演和新歌合作也都直接把朱孝天除名，取而代之的呢是五月天的阿信，還湊出了 F3 加阿信加周杰倫的新組合，這是一出網友直接炸鍋。12月5號，朱孝天的妻子韓文文在直播時帶着哭腔首度回應，看得人心裡發酸。是他真的是硬生生的瘦了30斤。我跟你說，天哥真的非常努力了。对，他一下子瘦這麼多，肯定身體吃不消，差不多1-2個月的時間。他一直跟我說，他希望他有一個把所有的重心放在一件事情上，他也希望好好調理身體。其實包括這一次，他也滿心期待，沒有任何鬆懈，他真的是還蠻努力的，調整好自己的狀態，把最好的狀態呈現給大家，能夠呈現出最溫暖、最和諧的一個畫面，也是算是給支持流星花園的粉絲們一個圓滿的交代，對不對？你們都懂，他真的是想給大家一個圓滿的交代。但突然前段時間就突然莫名其妙的來了一些鋪天蓋地的一些造謠和謾罵，非常惡意的一些指責，我就覺得怎麼会就這麼多惡意去評論他、诋毀他。所以我就說，你們看過那個電影《惡意》嗎？我說你們看完這個電影，你們就不會真的去看着手機去隨便去評論別人了。你看完了那部電影，你就知道我們真的要去這麼去诋毀一個人，惡意的去对待一個人嗎？是，反正我就覺得那些話挺傷害天哥的，那些話肯定是傷害到他。而且你們知道嗎？他最近被弄得身体是非常的疼。你知道，大家都知道他有强直性脊柱炎，也有纖維肌痛症。其實有1到2年的時候，他沒有發作的這麼嚴重了。就這段時間，我不知道是因為減肥太快，還是因為什麼原因，他身上疼到他在回中国台北之前睡覺的時候翻個身就這樣叫，翻過來也是叫。我說老公，你要不要去白大褂上班的地方要去看看？我說你這樣不行，是不是有什麼問題？他說他就是又發作了，是非常疼的，就連翻個身都忍不住就叫出聲來，身體已經疼到很難受。我看着我真的幫不了任何忙，我只能偷偷的心疼他。是因為你說瘦身太快是嗎？我只能偷偷心疼他，很痛，我真的感受不到這個痛。因為我前段時間大椎大頸旁邊，我不知道為什麼也會時不時滋儿疼一下，时不时滋儿疼一下。我今天跟我老公那個電話的时候，我說我是不是也是你這種疼？我覺得我這個疼痛好像跟他那種疼痛相比之下差太多了。是的，我也聽說他也會這個東西能治好嗎？我覺得疼痛這個東西真的別人幫不上你忙，我只能心疼他。我覺得剛才朋友說調整好心態，其實我們兩個心態非常好。這麼多年，我覺得從來也沒有想過要爭什麼，也沒有想過要跟誰比啥。現在就是過好我們兩個的小日子，我覺得非常知足。真的就懇請網上的直播間的朋友少一些惡意吧，多一些善意。其實呢，這已經不是朱孝天第一次為 F4 合體拼健康了。在今年7月五月天的演唱會上 ，F4 時隔12年合體。為了這次表演，朱孝天已經竭盡全力。他曾說自己有免疫過剩的病，醫生說他40歲的年紀，卻有着60多歲的身體。但即便如此，他還是想圓粉絲的青春夢，說這是給粉絲最後售後服務。牽你手，跟着我走，風再大又怎樣？你有了我，再也不會迷路方向。陪你去看流星日落在這天橋上，讓你的淚落在我肩膀。在表演現場，朱孝天身着棕色西裝，與其他3人的黑色套裝格格不入。朱孝天自己說是溝通問題，但在3天後啊，
朱孝天在直播中直接戳破了兄弟情深的假象。他说 F4 私底下不聯繫，連聯繫方式都沒有，上一次見面還是9年前，而且他還在直播中透露 F4 的新歌以及巡演計劃。但也正是因為這場直播呢，制作方認為朱孝天不可控制，順勢直接將他除名。跟他們不熟也是不熟，是真的。就我至少9年沒有跟他們碰面，我們的關係呢不怎麼樣，說實在話，那也沒有怎麼樣。就是很正常很普通的關係而已，就是湊在一起會聊聊天，在一起工作，唱唱歌，演戲會很開心，但是日常生活裡就是找不到點去跟對方多說什麼。這次再見到他們3個呢，我確實也是很高興。衣服的事情呢，是我自己大意了，我沒有選黑的，是因為我覺得那個黑的沒有那麼適合我。其實這4人的發展路徑早已是分道揚鑣。言承旭靠綜藝維持熱度，周渝民轉型實力派演員，吳建豪深耕歌舞與國際市場，而朱孝天因為作品爭議健康問題，轉而直播帶貨，低調生活，逐漸淡出主流視野。當2025年的合體被包裝成青春情懷的商業項目，是朱孝天既不配合兄弟情深的人設，又公開拆解情懷泡沫，成為他被排斥的核心原因。正如網友所言 ，F4 早已是賺錢的 IP， 熟不熟不重要。重要的是能否統一配合利益目標。就算你我在熱鬧喧嘩中走散，有機會第一時間趕來。最後，我想說說自己的看法。這幾天鋪天蓋地的營銷號，把所有矛頭都指向朱孝天，好像所有問題都應該由他一個人承擔。但我覺得，在情緒洪流裡，我們更需要保持一點基本的理性。為什麼在社會裡，很多時候做自己、說真話反而會被排擠？朱孝天這次的事件讓我搜集了不少分析，也看到了一個成年人在現實體系下最清醒的提醒。我總結了幾條，或許能成為我們在職場與生活中的避坑指南。一，永遠不要高估自己在團隊中的重要性。團隊是鐵打的營盤，流水的兵。你以為不可替代，但對組織來說，可替代往往才是常態。任何人離開，團隊照樣運轉，這是組織運行的基本邏輯，而不是針對誰。二，組織利益永遠優先於個人表達，不是你說真話不對，而是當真話與項目節奏、商業計劃、集體利益衝突時，你就成為了不確定因素。在資本面前，不確定性是最不能被容忍的。組織最怕的不是你的能力，而是你的不可控。三，成人世界的規則要給別人，也給組織確定性。當你變成一個隨時可能引發意外的存在，組織的本能反應就是風險管控。換句話說，就是把你排除在外，哪怕你本沒有惡意。這不是感情問題，是機制問題。四，公關視角、形象與利益是組織的底線。不論是公司、機構、組合還是節目組，他們都遵循同一個邏輯：穩定的形象大於個體的真實。只要你的行為被判斷為可能影響整體形象，組織就會優先保護自己。這是殘酷卻真實。五，成年人做選擇，永遠要在認清現實後再談夢想。做藝人也好，職場人也好，你必須搞清楚，別人喜歡你是因為你本人，還是因為你所在的體系、角色、標籤、組合？一個人真正的價值是從這些關係中剝離後，還剩多少願意為你停留、為你買單的人？很多時候，現實沒有情懷，只有算得清清楚楚的賬。但說回朱孝天，我真的對他只有心疼與欣賞。欣賞他不是因為他的影視作品，而是因為他這些年活得很真實，也很踏實。演出變少就拍短視頻、直播帶貨，靠自己努力生活，不裝不端不吵，和妻子過着普通人一樣的小日子。面對罕見病，擔心遺傳風險，結婚9年不要孩子，拒絕試管方案，這背後是巨大勇氣，更是責任與擔當。這些都是一個男人真實又珍貴的品質。這一次，他本想給粉絲一個圓滿的交代，為了合體拼命減肥、壓身體、調整狀態，卻沒能等到一個同樣真誠的回應。他不是沒有努力，他只是太誠實，太不圓滑，也太容易被時代吞沒。有人說他是被情懷拋下的人，但我更願意相信，他只是走出了一個不屬於他的舞台，卻正要走向他自己的未來。失去的東西也許遺憾，但空出來的位置，有可能正是為新機會準備的。我希望他能繼續做他自己，繼續認真生活，繼續踏實而善良。最後，我想說，網絡可以有討論，但真的不必有仇恨。我們可以不站隊，但也不應該把一個人推到孤立無援的位置上。社會在變，輿論在變，可如果一個人只是做自己，說真話，就換來嘲笑和排擠，那以後還有誰敢坦誠？還有誰願意說實話？坦白講，如果一開始就已經決定要排除他，那完全可以不必再給合體的期待。既然已經選擇讓 F4 整整齊齊出現在公眾面前，那麼他也確實做了努力，也完成了該做的一切。
可到最後，卻在沒有清晰解釋的情況下，把所有矛頭集中指向他，讓營銷號集體下場，把責任精準落在他一個人身上。這樣的處理方式本身就值得深思。我不是替誰說話，只是覺得，如果決定已經做了，那就坦蕩地說清楚。如果是組織機制的問題，也不應該把後果全推給一個人。成年人之間最基本的體面，就是不要把任何人丟進輿論的風暴眼。網絡可以質疑，但不該惡意攻擊；我們可以討論事實，但不該參與圍毆。社會會變，輿論會變，但唯一不該變的是，對每一個公眾人物，哪怕他已經不在聚光燈下，最起碼的尊重。願他未來穩定、平和，繼續照自己的步調生活。也願我們在看熱鬧的時候，不丟掉判斷力和善意。你們說呢？評論區見吧。